春节年假即将结束，但 Omicron 病毒可没跟着结束。指挥中心公布，从今年元旦开始到2月3号，本土病例总共516例，其中4大症状中，咳嗽超过喉咙症状位居首位，占了一半以上，喉咙症状则有49%，还有发烧及流鼻水或是鼻塞为主要症状。本土我们从1月1号以来，总共公布了到昨天为止516例当中那这个年龄层的分布最近一周是这个0到9岁的个案数有比较多一点，那绝大部分都还是在20到40多岁这个年龄层。那女性稍微比男性多一点。本土 Omicron 病例中有38%属于无症状，61.8%属于轻症，中重度以上则有1位。虽然染疫多属轻症，但可不能掉以轻心。就有专家表示，年后将有机会爆发大规模的社区感染。毕竟过年期间的 PCR 检查送验是过年前的1/3，年后才是考验的开始。疫情后一定会回马枪的啦，因为你自己想想看，受限于疫调的过年期间的人力，还有过年期间的筛检量，那个都可能不足以说浮现那我们所谓社区的一个传播的数字，那些已经在匡列中的，那本来就是在控制中。医师也指出，要在恢复疫调人力及筛检量之后，才有可能把阳性率整个呈现出来。台大儿童医院院长黄立明也表示 ，Omicron 在社区蔓延就像是冰山一样，疫情要马上收敛平息，恐怕不太乐观，甚至要持续3-4个月以上，得要提高全民防疫意识，才能有助疫情控制。TVB 的新闻李延之林立台报道。